AI 工具这么多，到底哪些比较实用，能成为你的行销技能优势呢？行销已进入 AI 时代，对于行销人而言，掌握 AI 的实战技能已经变得至关重要。行销人必学的 AI 实战技能，这门课着重于实战应用技巧。我们将告别单调的文字接容，以及酷炫却不实用的 AI 工具。透过课程的学习，你将获得行销实战所需的知识和技能，制作出令人惊艳的行销素材。嗨，我是阿操，我是商业影片的制作人，也是摄影师，也是自媒体经营者。我将带给你最实用的 AI 工具应用技巧，帮助你高效的产出行销素材，有效的提升行销效益。这门课程分成三大章节：第一，文案生成。掌握 ChatGPT 的下指令秘诀，避免产出垃圾文案，轻松搞定行销企划脚本内容。第二，影片编辑，我们还会学习将影音编辑的技巧，透过最推荐的几款 AI 工具，让你零经验也能学会快速产出行销影片。第三，图片设计，即使你不懂设计，也能轻松学会简单又实用的线上工具，设计出美感爆棚的行销素材。立即加入行销人必学的 AI 实战技能，现在就行动起来，让 AI 成为你行销路上的得力助手。